NBA 阴阳合同卡，伦纳德与欺诈性公司签约2800万合同，该公司实则为鲍尔默操控。联盟将彻查封杀伦纳德，在球迷阴阳我之前，我合同就已经阴阳了。卡着不打球的方式很多，伤病只是其中一种。怪不得当年去湖人保密，原来是我湖爆不出金币。我洛杉矶阴阳师明面工资5000万，暗地再偷3000万。像这样不用上班的工作，我卡王爷有2份。快船已放弃，肖华你随意，罚选秀权反正也没有，罚钱反正不差钱，禁赛反正也不打，卡着 NBA 轮休，中国行也轮休，合同还是阴阳的。这个夏天浩帝都快饿死了，伦纳德一己之力带我杀出重围。快船下赛季放了，嘿，登哥你又上当了。每次快船要扬帆都有各种原因翻，登哥是真惨，下赛季没戏了，开的餐馆还倒闭了，带货也被毙了。这夏天浩哥更新频率都低了，主要还是最近天这么热，去哪儿都不方便。浩哥为了早点回家更新视频，所以在瓜子二手车买了台特斯拉，才花了9万9买二手新能源就上瓜子。瓜子最近上了几千台新能源源头车，全是从个人和批发商这些源头来的，同样车况轻松省下万把块，错过就亏大了。瓜子二手新能源源头直供更省钱。詹姆斯表示，你知道的，卡日基悠悠球员，快船这事儿都赖保罗呀。保罗来马刺，文班亚马得血栓；来勇士，勇士进不去季后赛；来太阳，恪守老板；来快船，直接阴阳合同。你就看这风水狂不狂 ？NBA 第一天赌王。最后再多说一句，瓜子二手新能源源头直供更省钱。